南首都河内市区一个密集的住宅区今天早上发生严重火灾，导致至少14人丧命以及3人受伤。越南公安部发文告指出，发生大火的是位于一条小巷里的5层楼高建筑物，而消防员最终成功从火场救出了7人。目前越南公安部还在调查失火原因，受害者身份也有待确定。其实早在去年9月，河内市区一栋公寓大楼也因为失火导致至少56人死亡，其中包括孩童，另外有37人受伤。